发现毛贴贴汤普森今年一整个夏天都在上演着各种各样的闹剧，显示被媒体发出他在卡戴珊怀孕期间约会嫩模，而后又有一名女子在社交媒体上宣称自己怀上了汤普森的孩子。这两件事汤普森本人都没有正面做出回应，以至于他遭到了外界强烈的谴责，大众形象瞬间一落千丈。而这样的闹剧并还没有结束，因为卡戴珊家族对于汤普森这样的行为极为不满，多次在公开场合指责后者，这也使得汤普森忍无可忍，近日竟要求卡戴珊刚刚生下来的女儿跟自己来一次亲子鉴定。据美国著名体育媒体 BSO 的记者罗伯特爆料，有些人告诉他，汤普森现在了一口咬定自己的女儿其实是詹姆斯哈登的，因为不久之前卡戴珊跟哈登还是处于恋人关系，即使是在奥多姆住院期间，他也还是跟哈登保持着紧密的联系，所以汤普森现在有充分的证据去怀疑这个孩子也许并不是自己的。其实早在卡戴珊刚怀孕的时候，就已经有网友事先给这个孩子取了一个叫奥登汤普森的名字，顾名思义就是说这个孩子是奥多姆还有哈登跟汤普森一起生下的。不得不说，汤普森这个夏天真是给我们上演了一部精彩绝伦的宫廷剧啊，作为吃瓜群众的我们表示有点应接不暇了。